主席，我是公民黨的李俊熙。就有特殊學習困難、專注力不足和過度活躍症的學生，政府當局推行融合教育的困難，公民黨認為大致有以下這幾方面。第一，當局未能夠準確識別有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全港總共有大約800,000名的中小學生，但是按普遍率 10% 度推算，香港潛在是有80,000名 SEN 的學生。不過，根據我手頭上資料文件的數字，當局而家只係識別到大約22,220名嘅學生。換言之，可能有大約70%嘅學生未被識別，或者係被安排一啲不合適嘅教育同訓練，甚至被誤會係刻意破壞課堂秩序或者偷懶。第二，教師欠缺相關的培訓，例如香港教育學院沒有一個完整提供相關培訓，或者在數十個鐘頭的在職訓練時匆匆概括多種特殊教育需要，因此或者未能夠教導或者照顧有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現在部分的學校更加未達到全港中小學至少有10%的老師接受特殊教育基礎課程培訓的指標。第三，政府雖然有一個新資助的模式去撥款支援這些學生，但是政府欠缺監管的情況之下，有一些學校將這些資助用在一般的行政工作或者是校內的日常運作上高，令到這些資源未能夠真正用在有需要的學生身上。第四，由於現在教育局的課程設計並沒有為這一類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提供完整的升學配套，令到他們事實上是有很多其他方面的天賦才能，但是沒有一些升學的支援，令到他們白白失去發揮所長的機會。現在教育制度是為了學生、家長和老師造成一個三輸的局面，一方面學生未能夠適應學校的生活和吸收知識，部分的學生甚至是厭惡翻學，而我們的家長亦都要花大量的時間去教導子女去追趕學校的進度，老師缺乏培訓和相關的經驗，令到他們不懂得怎樣去跟進學校的情況，造成這三方面都成為輸家。根據聯合國兒童權利公約第23條，青少年應該在其確保其尊嚴、促進其自立、有利於其積極參與社會生活的條件下，享有充實而適當的生活，包括教育和培訓。公民黨必須強調一點，為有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提供特別設計的教育，不是一種福利，而是一種權利。多謝。